耶和华歌快乐，欢喜心里正直的人都当欢呼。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让这里成为传播你福音的地方，也让它的建造圆满和顺利。透过这样的过程，给我们许多宝贵的学习，也让我们体会到教会是一个可以终身依赖学习经营的地方跟事业。我们现在完成初步的硬体设施，求主带领陈牧师，让他规划的施工能够逐步来推动，也求主能够装备我们弟兄姐妹，让接下来的开设礼拜、圣诞演出能够顺利进行，也让社区学校的人士透过教会的各项活动，能够领受教会的理念与基督的精神。希望这些活动能带领更多青少年来到教会当中，领受基督的信仰，能够在生命的成长过程当中有神的带领，走对人生的道路与方向。我们也为出来教会的人来祷告，求主让他们挖掘教会里的宝贵的真理，获得身心的平安与喜乐。我们也为我们的亲人、弟兄姐妹、肢体的平安来祷告，求神医治，让他们可以很快的恢复健康，回到工作岗位上，过着正常的日子。我们也为失去亲人的祝贤长老以及家族来代祷，求主安慰他们的家族，走出伤痛。我们也为弟兄姐妹中工作不稳定、不确定的状况的亲戚、朋友、同事来祷告，求主让他们有信心，不会因一时的挫折、顺利来灰心，能够乐观的来创造出新的事业与人生的道路。我们也为陈牧师下周的 Judgment House 考察与学习行程来祷告，让 Judgment House 的福音也能够继续来推广宣扬。我们的力量真是有限，我们也无法掌握未来的道路。我们把这些事情和国家福音的未来都交托在主的手里，求主的看顾保守。我们这样祷告都是奉主的名来求。阿们。我们接下来领受圣经的话，圣经的话记载在马太福音26章30到46节。他们唱的诗，就出来往橄榄山去。看有点。那时耶稣对他们说：“今夜你们为我的缘故都要跌倒，因为经上记着说，我要击打牧人，羊就分散了。但我复活以后，要在你们先往加利利去。”彼得说：“众人虽然为你的缘故跌倒，我却永不跌倒。”耶稣说：“我实在告诉你，今夜鸡叫以先，你要3次不认我。”彼得说：“
子又去祷告说：“我父啊，这杯若不能离开我，必要我喝，就愿你的意旨成全。”又来见他们睡着了，因为他们的眼睛困倦。耶稣又离开他们去了。第3次祷告，说的话还是与先前一样。于是来到门徒那里，对他们说：“现在你们仍然睡觉安歇吧。时候到了，人子被卖在罪人手里了。起来，我们走吧。看哪，卖我的人近了。”今天陈牧师要正道的题目是“我被学习顺服”。所读的这一段的经文当中，往往在受难节那一周我们会来读，因为我们知道耶稣已经光荣进入耶路撒冷城，而这些的民众手拿着棕树枝在那边和珊娜和珊娜在叫着耶稣的名字希望能够在这个当中可以得到耶稣来拯救他们脱离罗马帝国。那在耶稣的这段教导里面，我用了 obey 就是学习顺服来跟大家做一个分享。那你们印象所及，除了今天的这个经文，在客西马尼园，耶稣那么难过的一个祷告，祷告了以后，他在那边说：“主啊，若是你的旨意，就按这个旨意我就喝了这一杯。”在耶稣的生命当中，你印象耶稣在什么时候他有做到了顺服的实践？我们可以回想一下，在耶稣其他的故事里面，有没有讲到他什么顺服的？有没有？好，他12岁的时候发生了什么事情？他到哪里？然后呢，他的爸爸妈妈去找他，到哪边？他去哪里？跟爸爸妈妈去圣殿。然后因为人非常的多，去朝圣，好几万人，好几十万人，上百万人。然后走，突然走了3天，爸爸妈妈才说：“哇，耶稣不见了，耶稣不见了。”但是他们那时候是一起逐了行动，他以为说有其他的人带着耶稣。当他们回到圣殿里的时候，玛利亚、约瑟非常的着急，他说：“耶稣，你让我找你找得很辛苦吗？”耶稣回答说：“你岂不知道我在我父的殿中？”他正在跟这些的文士、经学士在那边高谈阔论，所讲的就是神的救恩，就是神对百姓的计划。但是12岁的耶稣在那里跟妈妈讲完以后，他做了一件事情，跟着爸爸妈妈回家，回家。然后我们看到圣经里面，从12岁的耶稣一直到30岁他出来这一段时间，我们似乎没有看到他的记载。但是从往后我们所看到的，我们知道他在他的爸爸就是约瑟的手里，他也成了一个木匠也在这段时间在家里跟爸爸妈妈在一起。你说想天伦之乐也好，或者长大成人对这个家庭做一些回馈也好，所以他非常清楚知道他的使命。但是在这个当中的时候，他也很顺服的知道说时候还没有到，我在这个当中我必须一步一步这样按部就班。然后接下来耶稣刚出社会，刚我们看到他的记载的时候，他遇到了一个人，这个人是谁？是可以说他的仆人，可以说是他的马前卒，可以说是为他现在传扬福音的那个人叫谁？施洗约翰，对不对？施洗约翰说：“我连替他绑鞋带我都没有这个资格。”但是耶稣在施洗约翰的面前做了一件什么事情？受洗礼。然后耶稣说：“未尽诸般的义。”今天耶稣他从天上荣华的宝座降下来，他可以大有能力把那恶者摧毁，因为风因为天地的这些自然界或者这些所有的力量都听他的。但是他知道所有外在的能改变的人家可能因为惧怕或者想要这样的力量，
但是没有从内心做一个改变的时候，那个改变只是暂时的。当这些的力量或这些的权利不在的时候，这个改变也就不在了。所以耶稣说：“你们当悔改，天国近了，你们当悔改。”好，透过约翰的口，所以耶稣在那里做了洗礼的动作。他说了一句话：“未尽诸般的义。”他所讲的就是说，我现在走一条十字架的道路。十字架的道路不是我嘴巴讲讲而已，十字架的道路是我一步一步的往前走，而我就是你们的弟兄，我就是跟你们一样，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的当中。所以耶稣基督他顺服天父用这样的方式，而这样的方式在旧约以赛亚已经记载。他取了奴仆的形象，而且他受了百般的凌辱，但是耶稣顺服在这当中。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在耶稣的生命当中，他很有能力，可以做很多事情，但是他一次一次用顺服的态度告诉大家一件事情，就是他所依靠的，或者真正能改变力量的是从神而来，要进入人内心的，而不是外显的这些力量。所以除了耶稣以外，圣经当中我们看到很多顺服的代表，旧约新约都可以。好，那我们可以讲出一个人，然后我们也讲说为什么这个人选择顺服。好，有没有一个印象当中说，谁是顺服的？那什么叫做顺服的行为？有没有？好，约瑟好，他在什么样的事件或什么样的状况选择了什么样的顺服？没有害他们，反而接纳他们了哈。好，那这个是故事的后半段哈。那在约瑟的身上，我们看很多人的身上都有顺服的影子哈。约瑟的身上当然也有哈。那约瑟知道他从小做的这个梦啊，然后他渐渐了解上帝之后，从他从小那种看到哥哥，看到爸爸妈妈说你们要拜我，到后来他一步一步耐心等候啊，例如在监狱里面在等待机会解梦然后成为宰相，然后他知道是为了拯救他整个民族在那里顺服神的旨意，带来后面的结果就是一个拯救。好，我们从旧约可以看到很多人，亚伯拉罕称为信心之父，但是他成为信心之父不是一出生他就是信心之父，他刚开始要怎么样卖美貌卖太太求荣他在这个当中，他怕被这个法老王被他追杀或者说不留他性命，他说自己的太太是他的妹子。好，在这个当中，他快100岁了，还没有孩子，所以他娶了他的使女下嫁在这个当中，我们都看到不顺服的当中都带来了许多的灾害。但是当亚伯拉罕顺服的时候，神开始预备他最大的一个顺服是什么？当他100岁得了一个孩子，叫什么名字？以撒。然后神说：“哇，这宝贝我赐给你的。”好，这时候呢，我要你做一件事情，把他带到山上，怎么样？献祭 BBQ， 那时候的献祭都是用燔祭都是烧的。当这个亚伯拉罕没有任何的私意，要把他最心爱的，他知道赏识和收取都是神。当他要做的时候，神怎么样？说我必预备耶和华以勒，然后就预备了一个羊羔在那里边，让他的孩子就是可以成为让上帝透过这样来试验他，来说你真的是我非常忠心的一个仆人。好，我们看到扫罗跟大卫，扫罗原本是怎么样顺服，在神的当中是透过撒母耳去膏抹，但是后来他选择不顺服，不跟从神。后来的大卫他选择顺服，我们也看到这两个王的一个差别。那大卫犯错之后，大卫还是决定悔改。所以
圣经里面这些人物，为什么他们在生命的历程当中，当他们越来越有权势、越来越有权位的时候，甚至于在人的眼中，你们不需要再依靠神，因为在别人的眼中，你们就好像是神了。有没有？我们现在流行一个字，就是神。林书豪叫什么？好神。好，陈伟英叫什么？阴神。好，还有我们看到的很多现在流行字，我们后面加一个神，就是说这个真的是超乎常人，这个是超乎常人。好，所以在这个当中的时候，没关系，你就放PowerPoint在那里就好。好，所以在这样的一个当中我们来帮我按下一张好了，我这个好像没有电池。好，所以我们从今天的这一个经文里面，我们要学习就是我们在讲顺服的时候，我们要先知道一件事情，学习顺服，首先要知道的是，顺服这件事是违反人性的一件事。当我们说我们要顺服神，我们要学习顺服的时候，是违反人性，那说明就是人无法靠自己达成。虽然违反人性，但是不是人所需要的？好，我用一个简单的例子，如果顺着我们的性子去做很多事情，我相信这里有小孩子的父母都知道一件事情。如果你们一餐都问小孩子说今天要吃什么？麦当劳。好，不能每餐吃麦当劳，换一个好不好？那要吃什么？肯德基。好，那再换一个，可能21世纪炸鸡等等。所以我们的人性的当中，很多的时候给我们所带来的是安逸，给我们所带来的是享受，给我们所带来的是向这个世界来靠拢。所以当你说我要顺服的时候，你跟神说神啊，我要顺服的时候，代表了一件事，你的生命在神的面前，你愿意交出来主权。没有人愿意把自己最重要的东西就是交出去，除非怎么样？等一下后面会讲到，你什么时候愿意把自己最重要的东西交出去？主权，你对生命未来的规划，你对生命的目标你对这个人生的很多的期许，顺服代表第一个，你愿意在神的面前跟神说：神，我愿意听你的命令，神，我愿意生命以你为依归，我愿意生命以你为首，向神交出这个主权。神为什么需要他的百姓学习顺服的功课？好，这里有当兵的人可能知道，在军队里面讲求两个字叫什么？纪律和服从。纪律跟服从那4个字了纪律跟服从一样，纪律必须有服从才有看得出来纪律，而一个有纪律的部队一定怎么样？有服从的这个特质。好，所以当神在这个世界上，当耶稣已经付了重价赎回我们的时候，我们说主啊，我们要为你而活。主知道我们所遇到的处境是什么。好，在罗马书有讲，我猜你们到世上如同什么进了什么？羊进了狼群，如同羊进了狼群。所以他知道我们是误闯丛林的小白兔，所以他必须要训练我们，让我们知道说，当我们随时需要帮助的时候，当我们随时需要帮助的时候，我们跟他的关系是畅通的，我们是随时可以呼求他的。所以这个顺服就是他一步一步在历练我们的过程。所以神所交付，因为耶稣所付上的代价，耶稣走上十字架的道路，付了这个重价，而他也知道这个世界的目的就是让所有的灵魂不能脱离死亡的毒钩。他知道我们所征战的是那世上的掌权者，所以顺服呢，往往叫我们都有个期待，我们叫人家信主的时候，来做基督徒，会给你真正的平安。你的平安跟他的平安有没有一样？你的平安可能是在多大的困难当中，有主在我身边依靠。他的平安可能是哇，做了基督徒以后，再也不会遇到伤心难过的事情。
我们必须要知道这个obey，这个顺服。耶稣是整个人趴在地上，痛苦到要死的时候，他说：“主啊，我的上帝，愿你的旨意，好，就这么行。好，如果这一杯要我喝下的时候，我就这样喝。好，乃照你的意思，不是照我的意思。”我不知道你们当了基督徒之后，有学习到哪些顺服的功课？其实第一个顺服的功课，我相信一个真正的基督徒都会面对到，就是自己的改变。如果你在这里，你的身份是一个妻子，你的身份是一个先生，好，你的身份有很多种哈。那你知道了，你可能在这个当中需要关系有些调整，好，要更多的沟通，可能要更多的付出的时候，但是若没有你自己生命当中开始脱离舒适圈，就是开始改变你的生命的时候，你怎么可以说我跟人我自己不改变，然后我期待我跟别人的关系是做一个改变？好，所以在这个圣经里面哈，在圣经里面它有记载着，就是说我们刚好在礼拜5的小组有讲到，就是雅各书的2章14到17节，雅各一直在强调一件事，就是说在信心的当中，你在信心的里面，若你没有发生行为，那你这个信心是死的。所以当我们说我们愿意顺服在神的面前的时候，但是我们的行为，我们对自己的生命和对别人的生命却没有一个改变或影响的时候，你说的这个顺服只是你可能想要跟上帝换取一些东西哈，我等一下下面会讲到。好，所以我们要知道，就是说，在这个顺服的当中，往往神要我们脱离的是我们的舒适圈，他要我们改变我们的生命，他要我们的生命与他连结之后，我们的生命才有办法能够去改变人家的生命。所以第三个这里所讲的，在学习顺服的过程当中，离开舒适圈，离开交出主权之外，第三个是顺服是爱神所爱，恶神所恶，就是不效法这世界。其实用2个字来讲，就是分别。你是一个顺服的人，你自然就会分别出来。为什么要分别出来？因为圣经记载的很清楚，这个世界是属什么？属恶者的，属敌基督的。我们在这个世上，好，若我们的行为准则，若我们所有的表现跟世人是完全没有两样的，其实我们没有办法在我们生命当中有任何的一个见证。好，所以我们知道学习顺服这件事，如果靠我们自己的力量，我们没有办法，因为我们的本性是要待在舒适圈，我们的本性是在我们的生命当中要主导、要控制所有任何一件事情。我们的本性的当中是这个世界凡属眼目的情欲，凡属肉体的，凡属可以享乐的，都是我们所喜欢的。好，我们来看第2个。所以我们要知道说，当神说出顺服的时候，这个命令是非常清楚的。顺服的是谁？是神，而不是人。我用一个很简单的例子来跟大家讲哈。有时候我们在礼拜当中可能进行到某一个程序了，我说这时候我们同心合意的来祷告。好，祷告，眼睛闭起来的时候，你会听到什么？谢谢是我的脚步声。为什么？因为在祷告嘛。我可能我要去上个厕所我可能什么东西没有拿我可能我的小孩子早餐还没有吃。好，请问我们在祷告的时候，这件事是在做什么？跟神讲话。所以以前我跟师母在读神学院的时候，我们有个老的教授叫郭荣元教授他如果我们在礼拜当中我们在祷告的时候，有人动来动去，他很生气，你这人，惊人，
不惊上帝，好，就是说在祷告的时候，我们明明在跟上帝讲话，你们却以为大家是眼睛闭着，那是一个空档，好，赶快去做那些事情。他的意思说，我们把祷告当作是什么？所以当我们在讲到这个顺服的时候，我们却往往把顺服两个字用错地方。顺服很所强调的对象就是说，出于神，在旧约一直说你们要听从神的命令，你们要听命，你们要听命，就是说你们要服从从神而来的这些命令，因为是他是在这应许的。可是我们却往往把重点放在哪里？放在罗马书有一章说，你们要顺服所有的权柄。我们就在这个当中的时候，我们看到不公义的事情，我们看到很多不对的事情的时候，我们就说啊，所有的权柄来自神，我们全部在这个当中我们要顺服，我们要顺服。可是一个充满正义、公义跟爱的神，他除非我们看到旧约时代，除非是以色列的民族，他们满了罪恶以外。他借着外邦人的手来修理他们。旧约只有一个人约伯，因为上帝跟魔鬼打赌，所以约伯被试验他的忠心所以一个义人受苦。可是我们看到圣经其他的地方，旧约就是约伯，新约就是耶稣基督之外，其他所有的人，神并没有特别这样去试验他们，并没有说一个义人我故意要来整你，我故意要来害你。然后让你听我的命令，让你顺服，才让你知道我是神。没有，这个只有连续剧才会看到。一个有钱有势的小姐，可能有一个男生不爱她，他用一些很多的方式，让他知道说，原来你是那么有权利的。所以我们要知道，就是说，当我们顺服的时候，我们要去弄清楚对象。若我们是受到压迫的，或者说是带有权柄的，那是那一个人误用的权柄。而神所赐下的这个权柄，或者神有时候我们看到的那种压力那里面很多的是爱跟公义，或者要来调整的。如果不是的时候我们不能用这样的经文。例如说，我们有一些姐妹，她在家里可能被家暴，或者说我们有弟兄，他是老公被压榨，然后来跟牧师、来跟小组长分享的时候。你却翻开圣经，跟他说你要忍耐，你要忍耐，这所有的权柄都是从神而来。你要忍耐那个神以后必有祝福。我觉得这个是非常不负责任的一个做法。好，所以我们要知道说，当我们今天讲到这个顺服的时候，要知道一件事情，在旧约、在新约，神都是说，我现在告诉了你这件事情，你前面有两条路。我知道那个林良小姐在看那个箴言，箴言里面就充满了两条路，一条是祝福之路，一条是咒诅之路。所以神要我们顺服的这个命令是非常清楚的。若我们愿意这样做，我们得到祝福；不愿意的话，咒诅的道路或者影响里面的道路。好，我们来看第三个，顺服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会带出果效很多的果子。第一个就是谦卑。好，我们回到刚刚我们的经文里面，耶稣刚进耶路撒冷城，大家喊着和撒那和撒那，就是赞美主。他们期待的这个耶稣说，罗马政府应该是我们这个弥赛亚，这个救世主已经来了。这个耶稣手一挥，你们可能全部都倒了。他只要一注线，我们全部都吃饱了，我们又有力气来跟你们征战了。可是我们看到耶稣的选择，当他要进城的时候，有人可能牵着非常俊美的马要让他进来，可他说有一个地方有个小邻居，你去牵过来，我要骑这头邻居进入城市，因为他要讲的是说，我不是一个征战的君王，我是一个和平的君王，我是一个仁慈的君王。然后，请问每一次耶稣医病赶鬼之后，讲到之后，他都做一件事情，什么事情？不要说出去。不要说出去，对，然后不要说出去好，还有呢，他都常常怎么样？一个人怎么样？退到船上，
退到山上，一个人，就在那边哈。好，耶稣光荣进城之后，你看刚刚彼得所讲的话，彼得讲什么？彼得说，所有的人不认你，我彼得也不会不认你啊。为什么彼得会讲这个话？他不是对耶稣那么死忠啊。我的意思说，如果你今天是跟在郭台铭的身边，你今天是跟在张忠谋的身边然后你跟在比尔盖茨的身边，有一天然后比尔盖茨跟你说那个我可能过一阵子怎么样，你可能就会跟我划清界限。你说不会，为什么？因为你看到他如何受欢迎，你看到他如何有这些财富，所以从彼得和这些门徒他们所看到的说，哎呀，我们怎么可能会离开你？你看你现在多有权势，你看你这样多受这些的欢迎。可是你看看，当耶稣被抓被卖的时候，马上发生什么事情？彼得3次就不认他。这个耶稣他的选择，他可以在当下，他就是登高一呼，好，我们打倒罗马帝国，但是他知道他要谦卑下来，因为上帝给他应许不是世上的荣华富贵，在旷野他受过3次试探，就是我们肉体的把石头变成面包，然后拜魔鬼他就把世上荣华富贵给他，还有跳下来有天使可以保护他，但是耶稣都胜过这些试探，所以耶稣他选择谦卑下来，因为他知道能力都不是从他而来，而是神。所以这时候我们来看我们会不会像那个彼得一样，我们信主很久，跟在耶稣的旁边很久，我们都认为没有什么不可能做不到的事情，我们骄傲了起来，我们狂怒了起来。但是耶稣的选择是他谦卑，甚至于客西马尼园，他是俯伏所谓俯伏就是头、2只手、2只脚整个趴在地上。好，那第二个警醒不入迷惑。当耶稣他是顺服的时候，他知道在最困难的时候他必须要去找这个神，而在在这个当中的时候，他跟这些门徒说：“你们为什么不能同我警醒片刻，以免你们入了迷惑？”一个顺服的人，连心里神微小提醒的声音，他都听得很清楚。所以顺服能够带出谦卑，第二个带出的是警醒，而这个警醒微小声音的提醒，让我们可以在这个世界不入了迷惑。第三个，顺服可以让你被塑造成合神用的生命，就是你顺从嘛，神用你用起来顺从嘛。我们常常在公司跟很多的同仁会有很多的接触，也有老板也有下属，可是有时候我可能说，那个宏宇你帮我做什么？我一讲他可能知道，那我可能换一个人，我要跟他解释老半天。今天一个顺服神的人，当神的命令一下来的时候，他立刻就去做，他没有任何的质疑。为什么？因为他知道从神而来的命令是确实的，是精准的，是对你没有任何坏处的。所以我们反过来想，今天我们不顺服的时候，是不是反过来想，我们对神是有所怀疑？我们对神是觉得说是真的这样吗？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对神有没有真正有这样的一个信心一个信心的展现。所以在这个当中，直接到结论的这个部分就告诉了我们一件事情：我们的信心跟爱神的心，是我们能不能顺服的关键。我们里面有一些的夫妻，或有一些爸爸妈妈带小孩子，礼拜5师母有分享过，我们的小孩他曾经被我们修理的时候，可是他说，爸爸妈妈打我很痛可是你们打我，我知道你们是为我好，你们还是爱我的。当神透过很多的环境在这里磨练我们的心智，或者告诉我们的生命需要调整的时候，我们去想一想，我们对神
的爱，而这个对神的爱的这个心是从哪里而来的？就是从生命的当中时时刻刻去感受到他的恩典，还有这个信心，信心是包含看见和没有看见的在教会开设的这个过程当中的时候，我很多时候我相信在座有很多弟兄姐妹心里常常会有很多存疑的时刻，例如说我们牛阿哥这边之前就有店铺要签约隔天要签约的时候他有抵当金40万那还有押金等等，那一天我们大概要支出60万，然后你们回去看周报，前一天我们的周报里面的户头大概3万块，我们在这个当中的时候，我们不免会怀疑说，神啊，真的吗？这个真的是你的带领吗？神啊，我们你说这样的这个意向，我们真的相信你在我们的前面带着我们走吗？我们好多的时候是不是想转头就走，或者回到自己的舒适圈？我可以不用在这里那么累，我可以选择另外一条路。但是当神在这里交付这种生命的时候，交付这种使命的时候，就如同他交付亚伯拉罕，就如同他交付大卫，就如同在很多人都讥笑的时候，有一个人一直做的傻事，那个人是谁？挪亚，神经病，在山上造方舟，还有拍一部电影嘛，那个好像是《王牌天神2》的样子就是在那边造方舟，怎么可能？但是当我们愿意顺服下来的时候，就我上面写的信心跟爱神的心，是我们能不能顺服的一个关键。好，除了对神顺服，还有一件事非常的重要，就是又当存敬畏基督的心，彼此顺服又当存敬畏基督的心，彼此顺服。好，这句话彼此顺服前面有一句话叫什么？当存敬畏基督的心。这是今天我所有讲的最重要的一个点。在这里就要跟弟兄姐妹讲的是说，在教会里面我们有意见不一样的时候，有行政的事情，有建堂的事情，有社区事工的事情，但是要如何能够彼此顺服的一个重点，当存敬畏基督的心。若今天我们在教会里面任由我们自己个人的很主观的东西，任由我们自己个人非常强烈的感觉，一般我们说的 feel， 我这个 feel 没有达成，我就很不高兴的时候，或者我就没有办法忍受的时候，请你们想想这句话：当存敬畏基督的心敬畏基督的心。用一句更简单的话来讲，就请你在当下想想，如果是耶稣基督，他会如何做？耶稣基督自始至终就顺服到底。最后我附带要讲一件事情，那保罗在他传讲过程当中，他曾经有跟信徒讲一件事：若他日我所传讲的道与今日不相同的时候，请问他跟这些信徒讲怎么样？他的意思说，你们完全不用理我因为我可能已经老还灯我已经可能我讲什么都不知道了。所以在这里，牧师也要非常清楚的跟你们讲，在这个世上，所有的权柄从神而来的权柄带有力量的，都是用来要帮助人的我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5饼2鱼发生有3个最重要的要素，哪3个？第一个，人的信心。小男孩说：“我没有多少，我把这些拿出来耶稣给你用。”第二，基督动了怜悯的心，他看到人的信心动了怜悯的心，他注谢是什么意思？就是从神而来的权柄，从神而来的权柄。所以一个神迹要发生的时候，就是人的信心让耶稣看到，耶稣动了慈心，那耶稣透过他的祷告透过了他怜悯人的心，而上帝赐下了这样的一个权柄。所以我在这里要特别
的提醒。若我他日所传讲的跟今日不一样的时候，好，你们也可以说，那牧师你可能已经忘记了哈。所以在这里我们就非常清楚知道，牧师、小组长各个在我们教会所有的领袖，请我们一起注意一点，我们从神而领受的这个权柄，绝对是因为爱以及公义，而不是压迫，不是为了个人的私欲而跟这些弟兄姐妹说你要去做什么，你要去做什么。这个权柄从神而来，带有力量的，是你们所做的能够感动人，好，能够让人为了爱，为了公义，好去做这些事情。所以我想，多家福音中心从我们上个礼拜所说的门徒，好，就是指我们基督徒，到今天的一个顺服，好，就是欧贝跟大家所讲的，就是说我们顺服在神的面前，这间教会是一个顺服的教会。当神的爱以及公义临到这里的时候，没有人可以推辞，没有人可以置身之事外。而上帝主耶稣基督他如何走这条顺服的路，我们也效法他，学习他走这样的一条路。我们同心合一的来祷告。是的，神，我们谢谢你。在我们还不知道顺服是什么的时候，你差遣你的爱子，用他的一生来做了最好的榜样。主，我们知道你要我们顺服，其实是在保守我们的性命，保守我们的性命不踏入属世的网罗，而到最后进入死的毒沟。你看顾我们如同你的儿女，要我们时时听命你，就如同我们从小透过我们父母的教导以及保护，让我们免离了很多的危险。主，你知道我们的软弱，因为在我们的人性的当中，我们非常不愿意去舍弃老我，脱离我们的舒适圈。但我们恳求你帮助我们，让我们知道你的恩典、你的力量够我们用。最后，我们恳求你，让我们弟兄姐妹，我们有彼此顺服的心；弟兄姐妹，我们有基督耶稣你的心为心。而在我们彼此服侍、彼此相爱的当中，你的爱显明，也让这间教会成为一个属于你的同在的一个记号。我们恳求你大大的使用所有的弟兄姐妹，当他们有一颗愿意的心的时候，主，你就像使用亚伯拉罕一样，你就像使用大卫一样，你就像使用每一个愿意到你面前的人一样，你让他们生命不一样，因为有你来主导，有你来引导，有你给他们丰丰富富在前面祝福的道路。而这个祝福的道路，就是你为我们死，我们愿意为你活，而在这个世上为你更多的赚取每一条灵魂。我们谢谢你，我们恳求能够有这样的福分，在你的面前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